在等什么？怎么不许愿啊？你快点许愿啊，快点许。答应我别下大雨，屋檐角我多孤寂。妈，我还在加班，晚点再说啊。那你大概什么时候？你醒啦？啊，你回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公司临时加班，你在等我？我没有，我在写作业。哇塞，都是你做的？哇塞，我家连厨房都没有，你还能做一桌菜？啊，你要是饿了，就自己热来吃。我先回房间了。你等一下。我有个东西给你看看。来，我以前呢一个人自己生活惯了，也不知道两个人一起生活要准备些什么，就先把我们的牙刷、杯子、牙膏都换成了一套的，我挑很久的。还有啊，毛巾也是青绿色，这个颜色是我的，这个蓝色的是你的。你要是喜欢这个颜色，给你也可以。这些都是你亲自挑的？对啊，我们一起结婚的东西当然得我自己挑了，喜欢吗？还有呢，上次这个马克杯是你买给我的吧？我给你也买了一只，一对的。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还有一件事要做。过来，在这等我啊。不仅是我们结婚的日子，也是你的生日。希望在我们婚后的每一天里，你都能过得开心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，祝你生日快，快快快，快点许愿，许愿，许愿，快点许愿啊！快点，过了十二点可就不灵了，赶紧许愿。快点，你在等什么？怎么不许愿啊？你快点许愿啊，快点许。答应我别想。